嗨，各位，欢迎收看栗子开箱。这一次要介绍的是由佩德推出少女前线中的五星狙击步枪 DSR50。这一次的 DSR 是以2018年春节 skin 红牡丹的例会作为造型设计，鲜艳的红色旗袍充满了年节的气氛，再加上超贴身的服装，完全凸显了 DSR 破格的身材，跟本身武器一样，对，非常的破格，毕竟是反器材步枪嘛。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一支 DSR 的实际做工表现如何吧。头部造型的部分，脸部在表情上最大程度的还原了例会上有点害羞的羞涩表情，就冲着这个表情下单的指挥官应该也不在少数吧。经过立体化之后，看起来杀伤力更强了。头发的造型方面，除了阴影的上色涂装，可以看到佩特致力于还原例会上头发的一些小细节，像是两边的鬓角会因为头发垂下来的关系产生一些空隙，还有发尾处的翘起造型等等。不过这边需要特别注意一下，就是发丝的细节跟头上的呆毛零件都非常的脆弱，拿取的时候还是要注意一点比较好。而后方马尾的部分是采分件制作，因为本身是透明件的关系，搭配上渐层的涂装，在发尾的部分带有一定的透明感。再来就是发带的部分，则是使用了山茶花作为装饰，花蕊的部分也有用上红色颜料来衬线，增加细节。而服装方面，与传统的旗袍样式不同，在胸口多了一个镂空细节，露背与高叉的设定也大大的增加了裸露程度。下半身前摆的部分，穿过双腿之间的缝隙垂到地上，看起来真的是骚到不行啊。而旗袍下半身各处的褶皱细节，绝对是这次最大的看点了吧。腹部的肉感呈现的相当到位，再加上胸部附近衣服紧绷的造型，搭配上两颗硕大的果实，这真的是相当有冲击力啊。胸部上的烫金印花造型设计是源自于牡丹，也呼应了这一次的主题。可以看到在左胸的印花随着胸部的起伏更有立体感了，在旗袍下摆上也有相应的印花。手上的披帛饰品使用了透明件制作，表面上的涂装会随着光线产生变化，微微的透着一丝绿色的光泽，加上绕在手上的造型，斯巴拉西。而这一次另外一个亮点，不用说，就是腿上与手上的黑丝细节，用咖啡色的亮光涂装来表现网纱的通透感，搭配上关节的阴影细节，这种上色方式应该还蛮少见的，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这样的涂装效果。另外吊带袜的细节也有还原，不过这边有几处我还是要说一下，就是 DSR 手袖与腿上的蕾丝细节其实是用印上去的，这种工法虽然制作上比较省事，但是会比较缺乏立体感。再来就是右侧的旗袍也有一条比较明显的合模线，是我觉得比较可惜的地方。最后就是武器的部分， DSR50 屠牛式狙击步枪，武器本身有相当丰富的分色，在枪身的部分有金属色涂装以及分色细节，在握把的部分则有一个礼物绑带的造型，意外的有点可爱。这一次佩特推出的 DSR50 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当初在 WF 上公布白模的时候就觉得还蛮有潜力的，实际发售拿到实体之后可以发现脸部有做一些修正，成品的效果也真的没有让人失望。 DSR 本身在例会上就已经充满了色色的氛围，虽然不到神还原，但是模型实体的表情刻画我还蛮喜欢的，展示起来也没有什么死角。虽然有看到 Pate 在做工上的进步，不过一些细节方面还是可以再加强。未来 Pate 还会相继推出同样是少女前线的突击步枪 HK416 Mod 3与手枪 PA15 诱惑的千鸟草，并且这两支都是以大破为设计造型，到时候也会为大家带来开箱影片，就请敬请期待吧。那么这一次的开箱就到这边，我们下一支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